家里现在用的是不是还是那台修了又修的老暖炉？不是点不着，就是效率越来越低，钱一直在花，温度却上不来。其实很多老暖炉不是坏了，是早就不值得再修了，耗能高，零件难找，不如趁年底这波直接换新。现在换高效新款暖气炉，升温更快，运行更稳，日常用电和维护成本都低很多，而且这段时间真的很划算。暖气炉换新直接送 Comfort D30，搭配热泵，补贴最高可达2000刀。一家冷暖专业持牌团队施工，流程熟，效率高，冬天不拖不等，随时待命。年底这波羊毛能省的，不用替旧暖炉继续烧钱。